修身正己，谨言笃行，构建和谐人生的处世之道。在人类社会的复杂网络中，每个人都是一个节点，通过言行与他人紧密相连。我们的言语如同桥梁，沟通着彼此的思想与情感；我们的行为恰似基石，构筑起个人品德与社会秩序的大厦。在漫漫人生旅途中，如何说话，怎样行事，不仅体现着个人的修养与智慧，更深刻地影响着人际关系的亲疏、个人事业的成败，乃至社会的和谐与稳定。传统的道德规范和处世哲学为我们提供了宝贵的指引，教导我们要开口讲信用，行事重品德，在自我修养的道路上不断砥砺前行。谨言慎行，诚信为本，凡出言，信为先，诈与妄，奚可焉。开口说话，首先要讲究信用，遵守承诺，这是人际交往的基石。诚信如同夜空中最亮的星，照亮着人与人之间的信任之路。一个信守承诺的人，他的话语就像契约，掷地有声，让人放心托付。古往今来，无数仁人志士用他们的行动诠释着诚信的价值。尾生抱柱为了坚守与女子的约定，哪怕洪水来袭也不肯离去，最终抱柱而死。他以生命捍卫了诚信的尊严。既不一诺千金，使得黄金百斤，不如得既不易诺的佳话流传千古。凭借着诚信，他赢得了众人的敬重与帮助，在危难时刻也能化险为夷。相反，欺骗或花言巧语之类的伎俩，犹如腐蚀信任的毒药，一旦沾染，便会让他人对我们失去信任，使自己陷入孤立无援的境地。在商业领域，一些企业为了短期利益，虚假宣传，以次充好，虽然可能一时获利，但最终必然会失去消费者的信赖，被市场所淘汰。在生活中，那些常常说谎、违背诺言的人，也会逐渐失去朋友和家人的信任，身边的人会对他们的话语产生怀疑，关系也会变得疏远。话说多不如少，唯其事，勿佞巧。话说得多不如说得少，应实实在在，不要讲些不合实际的花言巧语。言语是表达思想的工具，而非炫耀的资本。简洁明了、真实有用的话语，往往能够直击要害，让人迅速理解我们的意图。而冗长空洞、花言巧语的表达，不仅浪费他人的时间，还可能让人对我们的真诚产生怀疑。在工作汇报中，清晰准确地阐述工作进展和成果，远比堆砌华丽辞藻却言之无物更能得到领导的认可。在与朋友交流时，真诚地分享自己的想法和感受，比那些虚伪的恭维更能增进彼此的感情。刻薄语秽无词，是警惕，切戒之。刻薄的言语、下流肮脏的话，以及街头无赖粗俗的口气，都要切实戒除掉。这些言语就像锋利的刀刃，会刺痛他人的心，破坏和谐的氛围。在网络时代，部分人在虚拟世界中肆意宣泄负面情绪，用刻薄的语言攻击他人。这种行为不仅伤害了他人的自尊，也降低了自己的人格。我们应当时刻提醒自己，用友善、温和的语言与人交流，营造一个积极向上、充满关爱的社交环境。明辨是非，谨言慎传，见未真，勿轻言，知味的，勿轻传。还未了解真相之前，不轻易发表意见。对于事情了解的不够清楚，不任意传播。在信息爆炸的今天，各种消息如潮水般涌来，如果我们不加辨别的轻信和传播，很可能会造成谣言的扩散，给他人带来伤害，也会扰乱社会秩序。曾经有一些网络谣言，关于食品安全、明星绯闻等，在未经证实的情况下迅速传播，引起了公众的恐慌和混乱。我们要学会运用批判性思维，对信息进行甄别，在不确定信息真实性之前，保持沉默是一种负责任的态度。是非疑，勿轻诺，苟轻诺，进退错。不合义理的事，不要轻易答应。如果轻易答应，就会使自己进退两难。承诺是一种责任，我们在答应别人之前，一定要慎重考虑事情的可行性和道德性。如果为了一时的面子或利益，轻易许下无法兑现的承诺，或者答应去做违背良心和道德的事情，最终不仅会失信于人，还可能让自己陷入困境。比如，有人请求我们帮忙做一些违法违规的事情，如果我们轻易答应，就会面临法律的制裁和良心的谴责。说话要口齿清晰，语速舒缓，不要说得太快，
或者说的字句模糊不清。清晰的表达是有效沟通的基础。如果我们说话太快或模糊不清，对方就难以理解我们的意思，容易产生误解。在演讲、授课等场合，演讲者需要通过清晰、流畅的表达，将自己的观点准确地传达给听众，才能达到良好的沟通效果。在日常交流中，我们也应该注意自己的语速和发音，确保对方能够轻松理解我们的话语。道人善，即是善；人知之，欲思勉；扬人恶，即是恶；即知慎，或且作。遇到别人搬弄是非，要用智慧判断，不要介入。与己无关，就不必多管。传播他人的善行是一种美德，能够激励更多的人向善。而宣扬他人的恶行，不仅会伤害他人，还可能引发矛盾和冲突。当我们听到别人在背后议论他人时，我们应该保持清醒的头脑，不被谣言和恶意所左右，避免参与其中，以免给自己和他人带来不必要的麻烦。见贤思齐，自省自立；见人善，即思齐，纵去远。以见机，看见他人的优点善行，就立刻向他看齐。虽然目前还差得很远，只要肯努力，就能渐渐赶上。每个人都有自己的闪光点，我们要善于发现并学习他人的长处。孔子说：三人行，必有我师焉，择其善者而从之，其不善者而改之。在学习和工作中，我们身边总有一些优秀的人，他们可能在专业技能、品德修养、人际交往等方面有着值得我们学习的地方，我们要以他们为榜样，不断激励自己进步。比如，身边的同事对待工作认真负责，总是能高质量地完成任务，我们就应该学习他们的工作态度和方法，提升自己的工作能力。见人恶，即内省，有则改，无加警。看见他人的缺点或不良行为，心里先反省自己，有则改之。如果没有就警醒，不犯同样的过错。他人的缺点就像一面镜子，能够让我们反观自己，避免犯同样的错误。当我们看到有人因为自私自利而失去朋友时，我们就应该反思自己是否也存在这样的问题，及时调整自己的行为。这种自我反省的能力是我们不断成长和进步的关键。唯德学，唯才艺，不如人，当自立。若衣服，若饮食，不如人，勿生戚。人应当重视自己的品德、学问和才能技艺的培养。如果感觉到有不如人的地方，应当自我替力，奋发图强。而对于外表穿着或者饮食不如他人，则不必放在心上，更没有必要忧虑自卑。在这个物质丰富的时代，人们往往容易过分关注外在的物质享受，而忽视了内在品德和才能的提升。然而，真正能够决定一个人价值和成就的是他的内在修养和能力。我们应该把更多的时间和精力放在自我提升上，不断追求知识的增长和品德的完善。闻过则喜，知错能改；闻过怒，闻欲乐，损有来，益有却；闻欲恐，闻过心，直量事，见相亲。如果一个人听到别人说自己的过错就生气，听到别人称赞自己就欢喜，那么狐朋狗友就会来接近你，真正的良朋益友反而逐渐远离你。相反，听见别人对自己的恭维话，应该感到不安；听见别人对自己的指责，不但不生气，还能欢喜接受。那么正直诚信的人就会高兴和你接近。能够正确对待他人的批评和赞扬，是一种难得的修养。真正的朋友会直言不讳地指出我们的缺点，帮助我们成长。而那些只知道阿谀奉承的人，往往别有用心，会让我们在自我满足中迷失方向。我们要学会倾听他人的意见，把批评当作成长的阶梯，不断完善自己。无心非，名为错；有心非，名为恶。过能改，归于无。唐掩饰，曾益，孤无心之过称为错。若是明知故犯，有意犯错便是罪恶。知错能改，错误就弥补了。如果不但不认错，还要去掩饰，那就是错上加错了。每个人都会犯错，关键是对待错误的态度。勇于承认错误并积极改正，是一种勇气和智慧的体现。在工作中，如果我们因为疏忽犯了错误，应该及时向上级和同事承认，并努力弥补损失。在生活中，如果我们伤害了他人，也应该真诚的道歉，寻求对方的原谅。只有这样，我们才能不断进步，赢得他人的尊重和信任。在人生的道路上，谨言慎行、修身正己是我们不断追求的目标。
我们要以诚信为基，用真诚的言语和踏实的行动去对待他人，以明辨为智，在复杂的信息和是非面前保持清醒，以自省为镜，不断发现自己的不足并努力改进，以改过为勇，勇敢地面对错误并积极改正。让我们从自身做起，从每一句话、每一个行动做起，践行这些宝贵的处世之道，为自己构建一个和谐美好的人生，也为社会的进步贡献自己的一份力量。